个是最沙巴出名的，它叫做 Butod 叫做什么 Sago。它的 texture 呢是软软的，然后还会动起动来动去动来动去，你要动来动去动来动去动来动去，所以要讲吃就是你要抓住它的头，这样子。啊，是啊，啊哈，嗯。